早安，朋友。今天父亲节，祝愿天下所有的父亲都快乐。爸爸，您是伟岸的高山，守护全家的幸福。您是宽广的大海，包容儿女的任性。您是觅食的老鹰，忽略自己的所需，一生都劳碌却快乐着。爸爸，让我在今天这个父亲节里说声爸爸，我心中的男神，我的超级英雄，爸爸我爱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